今天我修，有点细了。嗯，这咋修啊？啥也不会你就要上手啊？这开关看看，换开关，换根长皮头。这有点细。帮我个忙。那开关没坏呀？你等会儿吧，我给你找个扳机吧。你拿胶粘呢？粘。搅拌均匀。搅拌多泳，怎么有包袱啊你啊？风起游泳。你把它拿走。收多少钱？你看着收吧，你挣多挣少都你的。5块。是不是都想我了？就说这玩意儿它不行，你还得看老艺术家的。哎呀，一点没给老艺术家面子。这不扯呢吗？芯儿都掉了，哪有火了？老妹儿啊，拿滑伞。喂。还得老艺术家撒了吗？这也是老艺术家了，10块。哎，王不见王，又来2个做食材的机器，粉丝狂喜。开关坏了，闭不了。着急开饭，你先等会儿啊，把这个也修完再一起吃。不转。开关没坏，插头坏了。老妹儿啊，拿公牛插头。第一口净粉丝，感谢你们5个月以来的陪伴，走你。5块。这第2口净路人，总在评论区和弹幕说看我粉丝吃你们馋，轮到你们了，给你们多吃点。10块。哎呀，这线看着我就想给你换了。碳刷打火还有点震手啊，看一眼吧。哎呦，这钻子能看见吗？这没有维修必要了，这钉子里的铜线都露出来了。行了，报废。行了，拆一半拼拼就得了。我操，电又忘拔了！我到现在都算命大呀。哎呀妈，一整这老些，不用哪儿的吧？联通啊。啊，这下午不用干别的了，那整完之后给他发微信呗。发微信啊，行。哎呀，挨个看看这都啥毛病？插头坏了，没反应，放一边。开关坏了，放一边。没反应，放一边。哎呦我操！不，这应该线烧了，先搁一边吧。哎呀，这工人啥毛病？我还关开关呢。下好一个，放一边。又是不启动，放一边。又下好一个，放一边。这好的坏的都往这儿拿呀。完，钉子坏了，完事儿，一共10个，修好4个，下好4个，报废2个，5块，5块，15，10块。进过天还能修吗？咋的了？不突突了。这玩意儿你往我这台子上放，都埋汰了，整干净的，没反应啊，这玩意儿不一定能整了啊。哎，还有螺丝啊，这块儿。妈，这里头就这呀？你这是不是放挺长时间没用了？电池都饿死了，看看咋整。
1200毫安，这不耐用啊！别激活了，激活用不住。你做一个吧，给你换成3200的，续航拉满。拿焊锡焊一下吧。这玩意儿看我焊就行了，自己搁家可别鼓捣。电烙铁焊电池还是有危险啊。哎呀，没有热缩膜了，拿这轻壳纸代替吧。行，就这地了，就是磕碜点儿。我靠，这槽有点下不去，大力出奇迹。哎，可以，来个100档。哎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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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呦！哎，这真有劲。行了，完美修复。整个导板和链子直接换上呗。换上。行。哎呦，这手套该换了。试试。行，好嘞，完事。链子10块，导板30，一共40块钱。慢点啊。这电钻是咋的？应该是太高了。呼呼的了。我说转子烧了，换换看啥都用得了，这换转子犯不上了。我操，这，哎呦，不对，这线有味儿了呢，怎么？哎呦，线这块烧了，这烧的。哎呦，我操，这个玩意儿了。把我取。行。哎，他那个一会儿来取，我看那个啥东西。线不行了。多长的这个？3米。好嘞，多少钱？15。哎，好嘞，哎，慢走啊。我看你这回还有啥毛病？只能对付对付了，转子不行了。5块，轮到你了。陈霸无尘手提具，无尘，可惜了。哎呦我操，没反应。换根5米的线是吧？好嘞，正好也是线折了，1分钱不用多花是吧？拜拜吧。哎，再找个套儿，这里没有。无尘具，那不好意思，主播先吃了啊。没有，你说气不气？5米线加插头，25。头坏了，夹头啊！哎呦我操的，螺丝撸了呀！6个粗的钻头。哎，这是出来了，头指定是不行了。好嘞，完活，10块。先用的是不是好东西？咱用把那说的。先试试吧。碳刷不太好了，看看碳刷，碳刷指定是不行了，就看电机啥样了。哎呦我去，碳刷没了。哎哎哎哎
好嘞，就碳刷的事儿。多少钱？5块钱。来，好嘞，哎，慢走啊。哪儿坏了？这玩意劈的。哦，导板呐。那你这不整个出锅了？链轮也不行了呗？好呗，链子没拿来呀？链子折了。链轮不行了，导板没事儿，搁整模把这边给趟上就好了。就没问题了。这个链子给我上一个。链子用多少钱？那个上那个40那个吧。40的是吧？长不这链子？不长，标准16寸29点半。这玩意儿也有反正吗？有。哎呦我天，这调整器拧弯了，不行，这调整器不行了。这会儿都皮，那这盖儿确实不行了，盖儿也不行了。这回试试。油上的挺好。好嘞。给你多少钱呢？压盖是25，链子是40，链轮10块。你再给我拿一个链子，你拿那个稍微建一点。那就拿30的，凑个100块钱。行75加30，给个100。来，慢走啊。谢谢您。没事。这家不吃劲儿。31万。拿。螺丝松，紧上就行了。哎，试试。好嘞，行，谢谢了，兄弟。哎，没事。他是咋的了？不转。小断风。把这些不转。这太抓我个换你。能查的，能听。好，完事儿。这个，这下自己拆了啊，线夹上了。碳刷也没事儿。啥毛病呢？开关。线定子线眼折了呀。多少钱那个？5块钱。总共5块钱。那我老板都是这样的，别两个夫妻，俺家你要新装还必须往不见人。好嘞，不用查了，大哥。吃啥了？过来啊！哎呦呵，手怎么还不听使唤了呢？看看啥毛病？轴承坏了。这，哎呀，80，都是扫堂了才拿来修。这轴承都烂透腔了呀。40，操！赠送几锤。来，路人吃。哇，搞定，10块。哎呀，这王吉拿都掉灰都，攒着点儿，不转。大有修大有，碳刷没事儿，开关坏了。谁先吃？好嘞，10块。哎，这一上午忙活的，哎呦，都1点多了。老妹儿啊，你去把饭做了呗，有点饿了。都这个点了，现在做得2点才能吃上饭。也是，我点个外卖吧，你吃啥吧？1点吧，我看厨房有啥，凑合吃点得了。至于吗？到时候粉丝看着说我虐待你了。好嘞，谢谢啊。这大汉堡得花不少吧？这没花多少，都是拼好饭点的。现在美团拼好饭呢，6点9元起就能吃大排外卖。像我这个塔斯汀汉堡套餐才9块9，还有这个珍珠奶茶到手才3块9，一杯也能送，到手超划算。面条不会卤的贵呗，配送费不得比餐费贵啊？哎，你想多了，现在拼好饭0元起送，还免配送费，花的少吃的好，超多人都在点拼好饭。那还真挺实惠的哈，我也去拼好饭点个汉堡套餐吃。来，咋的了？你老头说那个不往出出油，不出油啊？这里现在有油吗？好像有吧。哎呦，我加的油具的机油精啊，挺奢侈啊，就是机油泵坏了。
回去不用加这个油啊，加普通机油就行。你这一桶20多的，换成那个普通那个链条油，也就10多块钱一桶，效果比这个还好。这链条还有板没啥事儿吧？板儿还可以，链条是确实是钝了。换一个。用多少钱呢？往30的卖的最多。行，拿30的。行。拿回去备用。多少钱？那机油泵是20，链子30，用5块钱。哎，看咋样？行，这油挺好。嗯，谢谢啊。没事，来，这拿着，啊，慢走啊。来，咋的了？哦，掉这个坏了。来，搁这儿行，我跟你讲。这出不行，一刀换了吧。哎，咋这个手？哎呦我去！行，好嘞，这就完事儿。10块钱。我去，咋的了今天？哎，好嘞，慢走啊。说这玩意儿能整8个就是超人，我不太信。正好有2个不着急取的活，让你看看我不光能喝，还能干活。先尝一口看怎么回事。说实话，不好喝，就是1杯半瓶，先放一边。还有活没干呢，老妹儿啊，给我整点菜呗。我干喝谁也受不了啊，不转。菜盘坏了。咋想法呢？不用，你整菜去吧，我自己拿去。再来一口，没他们说的那么吓人。哎呀，反正是不太合我口味。菜好没呢？哎呦，我这碳串卡死了在里头。好了没呀？喝1个半了快。哎呦啊，哇，这感觉越喝越难喝呀，有点倒快了。哎，没了。妈，该咋下？这玩意儿属实不好喝。来，粉丝先吃，10块。不是全荤，一点素的没有啊？咋吃啊这？开胃萝卜，简地白菜，OK OK 呀，黑毛。你拿这萝卜去年的不？妈都糠，哎呀，就拿走吧。这玩意儿吃不下去啊！喝一口。啊，那真难喝这玩意儿。说实话啊，真难喝。粉丝先吃。他们吃不明白这玩意儿。但我都给你取过了，啥不给人吃。又空一个啊！来吧，粉丝先吃。我再来一口。干别的活，小蘑鸡，刚才有段没录上，这是第3个了啊。哎呀，3个稍微有那么一丁点上听吧。咋说呢？你得承认这玩意儿确实有劲儿，但距离就是说把我放倒，还有点距离。看看他咋的来，不转。洗手去。不埋汰，3个半了啊。哎，没有他们说的那什么白酒味儿，就有点类似于黑啤那个味儿。完我喝不太惯，但是，哎呦，这再剩点。哎，没了啊，还有一个，第5个了。说实话，现在一点感觉都没有，是不是买假了？还是我粉丝，啥都不乐意吃啊。你，别浪费粮食，稍微有一点点上听现在。这玩意儿越喝越难喝呢。这回剩的有点多，好像还能倒1杯。但大家工作的时候还是正儿八经工作啊。喝酒这个东西咋的，它都不太可取，这玩意儿。来，粉丝先吃呀！来，粉丝先吃。我不太想干活了，现在。有点撑的。来半口得了。来，别忘了自己是干啥的呀？开关没坏。线不行了。
这今天几号来的8号了。行，9号他们就知道这玩意儿6瓶跟闹着玩似的。我知道现在可能有人怀疑我没真喝，但你爱信不信。但还是切记啊，工作时间切勿饮酒，就一个电锤一个电钻的，这酒不够喝呀。干了啊！哇，没有什么白酒味儿啊，真没有。就你们喝过黑啤吧，就是那个味儿啊。对，没了。往这里扣。来吧，这位粉丝先吃。我操，换个茶空。可以是厂牌的问题，但绝不能是我的问题。15，又完剩一个。我好像有点不对劲儿，有一点迷糊，主要是没有活了。刚过完节都放假呢，我把这半杯喝完得了，剩那一瓶留着给我爸尝尝。现在到这儿了，这玩意儿买了跟朋友尝尝鲜行啊，别太认真，喝点什么天涯呀、纯生啊啥的就行了。这玩意儿不好喝。然后现在看看我酒精含量多少。一开机还得说一下，不是我喝不动了，是没有活了啊！这超标。这玩意儿就是没修好，它都没有我吃一个大王派数来的多。这玩意儿信不着啊，别买这玩意儿啊！好了，就到这儿了。